문제지 뭐 저는 유미정 오늘 모름 침보는 걸 겨우 밖으로 다른 건선 도시로 돈바 대지 잘라기 시험사 얘는 대이체 나샤리와 간이 담바치는 통내는 영도상적 담밤 조지바 시어 접주 동정 타이바 나이 정도 대덕 니르네네 타르모 자르데 탐짓 Kipurun kut kandak tablam kebar nam mangbor jara tagla jara tagla chute jara tagla chutem tone se tene tir tene kachik telan de nyam da ngai chum chuk shepi tilava kanshir nganan jiktin der keba shang chim chugrup tenan der tan to samr dishi shipi lodan dan mamke lhagbi ngar jir dan bar nam terang dala Tapper cover candy chief, Shanchu San Juan daughter and young young day. They sing an and jig me the raptor ga. Young dog nonjo, tamcher napan, eh, they were also, but treaty with a shed. They took Shanchu Lana, young dog sudden, then this Sergey Chernum Tonin, Chuchang, Sumner, number Pamar, and your young dog gang zag, gapchop, journey bone, daughter tamchet, young dog zaz, gapchop, journey bone, daughter tamchet. Jitin Santian Jer, Nami Cuba, Tetra Chandrava, Mong Jer, Chunit Jertava, Nedian Ternum, Nampum, Nedian Ternum, Nedian Telar, Nam Berstokpan, Te, Tevjan Tun, Cholang, and Tang Shet, Renga Gang, the Chi, Jitin the Steve Chum Chokotanum, Jonger and Jer, Tai, Mikchen, Jitin, Jona, Yang. Rengan dan Ravai, Chunchate, Karajua, Chokchuk Nieta Yang, Dundi Chumchuk Raptor Nipperka, Gang, the Chumchuk Tune, Tatjerva, Dindi Samson, Shinder Nipperka, Give Chumchuk Dunum John, Tai, Mikchen, Jistin, Jonah, Rengan dan Ravi, Chunchate, Karajua, Chokchuk Jarnon, Dundi Chumchuk Raptor Nipper. Yantak chumchuk tune tanjerva, tindi semchin shinder nipperka, Udumgari metor nekaja, renga, kanjik chi nangirna, zigden joa in yugonte, lachin jitin namla umsritir, tewe lakshit chundu sitoba, jis, yeran, sikchik, jonayan shundung umsritiva, dartante, tena sangye tamchin chubrin, dala tesum somnir number pon, chuji jarwang in a kanyente, shanchip tambandala yantak zit. Donungala nyantu kanyang meda shari chun donung sanchin ji ngayi nyantu kanda tamchit tang shanchu sanhuo zu ndadagi ngayi sanchin donung tabar ji jivshir jie na nigma semchin ngambak tumbuom zhongwe na shibi lo chen dopir dongjir pa dedag namjam shanchu semmer ji Tabachik Bondoner Jarati, Munro, Shapa Yenji, Tunis, Mountina, Simpson Nunjerti, Simpson Nunjerti, Durde Pamis, Simpson Yaran Ru, Simpson Kantak, Simpson Kantak, Zemjan Sanadan, Kantak Shansam, Tambam Chujiba, Tedalan, Jingba, Mepki, Meki La, Tabachik, Nurba, Tai Shoot, Jembar Namji Shapa Testa, Tablam Kepa, Tambam Chund, Nur, Dimbur, Nurnam, Raptum, Mumbur Shet. Dun Mavlur Namji Rigberka, Tevi, Jigstin, Lukon Sanjeti, Stupar Dimbur, Kona Sherepti, Tetsum Chola, Sumir Napondi, Sanjin, Jirju, Gavar Rapt, Kit, Tambichu, Pamakaru, Le, Tablam Kepi, Legerte, Nipa, Wo.今天讲描画莲花经讲的第二篇了第二篇今天应该讲完对吧那么前面已经讲了这个过去佛未来佛发了无量的心宣说一乘
为究竟的一乘，那么这个现在佛的话呢，也是一样的，就是现在的这个如来呢，也宣说一乘，那么其中呢，就是我们这个本师释迦牟尼佛也是宣说这个一乘啊，就是那么这个过程呢，就是前面转法轮啊，在他的教法当中无比救惑的成就啊等等，就是这些道理都已经讲了，那么我们今天呢，也紧接着讲。 就是那么这个过程呢，就是前面转法轮啊，在他的教法当中无比救惑的成就啊，等等，就是这些道理都已经讲了。那么我们今天呢，也紧接着讲，就是说这个佛陀告诉这个舍利弗啊，就是你应该知道，这个我见到了这个这么多的这个发了大乘菩提心的佛子，还有这个其他的很多众生呢，你只追求这个这样的这个佛道啊，就是这样这种学习大乘佛法的这个，你只求追求佛道的这样的人呢，就已经是无量这个千百万，就是无数的这个众生。那么他们呢，就是都是以恭敬心、欢喜心和虔诚心来到这个佛陀所在的地方啊，就是全部来到这个佛陀所在的地方。那么这些呢，不仅仅是就是佛陀说我现在。 在世的时候，就是这么多就是发大乘菩提心的人，就是已经来到我处。那么更重要的呢，就是实际上是这些呢，就曾经也是在诸佛面前就是问过这个、听闻过啊，就是我们现在所讲的这个占示的这个方便，就是种种的这个方便法门。那么最究竟来讲是这个究竟一乘的，就是这样的这个妙化经的妙化莲花经的这样的这个法门啊，就是方便所说的法。 所以这里呢，就是要讲到了，这个佛陀当时这个在世的时候呢，有这个西丘大乘佛法的，就是非常多的众生呢，就是已经来到了这个佛面前，就是以欢喜恭敬的这种姿态，欢喜恭敬的这种行为来，就是进行这个听闻佛法。那这也是并不是无缘无故来的，应该是他们曾经就是在无数的这种佛陀面前呢，已经这个诚实过。 恭敬供养，丁力，恭亲就是说甚深的佛法。以这个殊胜的因缘呢，那么今生当中也有听闻这个佛法的这种机缘啊。我们这个全真无故王尊者的大乘，就是这个圣深宝藏论当中也是有这个道理啊。就是说，我们今生当中遇到这么这个甚深的佛法呢，就是实际上是曾经也遇到过，就是普贤如来当，就是。 那么就是佛陀，因为我们今生当中遇到了就是最究竟的、最深深的这个心地法门，就是这样的一种比喻，或者说是我们就是将来就是很快的时间当中一定会是成就。为什么呢？因为我们遇到了这个殊胜的佛法。 这也是一种推理，所以我们今天在座的各位呢，就是实际上是，就是不是一种偶然的这种机会，可能你们有些人觉得是我这次听《妙化莲花经》呢是一个偶然的机会，但实际上，就表面上看它偶然的，但实际上呢，就是有自然的、有必然的因缘。 那么这个因缘的话，那不仅是今生当中的一种偶遇，就是应该说是前面就是曾经呢，就是也一直过就是许多大乘这个善知识啊，也曾经呢就是也在诸佛菩萨面前就是发过愿，否则的话呢就是今天啊，我们就是遇到这么殊胜的法，听闻这个这种念这个《妙化莲花经》的名称的话呢，一般无有这个因缘的众生呢，就是也不可能就是听到的。 所以，就这一点呢，我也并不是用一种虚构的语言来就是安慰大家，这也没有必要的。就是我也是发自内心的，就是自己也感觉到每天的是这个阅读就是《妙化莲花经》和相关的资料的时候呢，心里应该有这个殊胜的这种欢喜心呢、啊。就像一个非常的这个具有强大的这个贪欲的人呢，他遇到了很多的财富的时候呢，他内心当中应该充满欢喜的。所以我也有时候呢，感觉。 觉得到，就是今生当中啊，就是短暂的人生当中遇到，就是这些佛陀，就是这个深深的智慧啊，心地法门的话呢，的确是非常的这种这个有福报啊，就是有福报。那么下面呢，就是说佛陀呢，就是当时他这样的这种相啊，就是他这样的相，那么这个所有的这些如来呢，就是实际上是这个出世啊，就是主要是。
不是什么其他的这个目的啊，就是佛出世的这个最主要的这个大势因缘，就是大势因缘是什么呢？就是为无量无边的众生呢，就是宣说这个佛所证悟的这个智慧啊，就是佛的这个智慧。那么这个因缘和这个缘起呢，就是现在应该就是成熟了，已经这个道是即时了啊，就是这个，因为现在呢，就是说法的因缘即时，为什么呢？佛陀所证悟的这样的这种深深广大。这个这种智慧啊，就是也应该可以，就是完全就是可以这个说法，所以这时呢，就是已经讲到就是我们这个说法也好，文法也好，或者说是弘法利生的这种事宜的话呢，一旦因缘成熟的时候，自己也应该争取啊，就这一点很重要，否则呢，我们这个可能生命当中的话呢。比如说你去这个一些圣地，就是观光啊，就是或者说旅游的话呢，那么去也可以，不去也可以。即使你今年没有这个机缘的话，那明年去，再过一段时间去也可以。即使你这辈子没有去成的话，那就是也没有什么啊，就是你这个非洲的动物大千世界啊，什么这个法国的什么什么啊，什么这些，实际上是很有这种比较这个出名的这些地方的话呢，实际上你有机缘去的话也可以，没有机缘的话那就不重要的。但是更重要的，我们这个解脱。这个生死轮回的这种因缘呢，并不是经常这个积聚的。有了这种因缘的时候，自己呢就是应该争取，这个很重要。那么他这里也讲，佛陀出世呢，不是什么就是来到世界呢，就是他没有什么其他的，就是弘法这个把这个真悟的智慧呢，就是传导给这个有缘的众生。其实一个善知识来讲，也是一样的。如果这个善知识呢，就是诸佛菩萨的这种化现呢，就是那么这样的话，更不用说了。我都经常像那个法王如意宝啊，就是那天我们去法王如意宝那个降圣的地方吧，因为其他的一些这个有些掘墓的这种安置的这个原因，就是但我们没有亲自到那里，就是跟附近的地方呢，就是去这个以前华智仁波切带过的地方，然后我们就是当时。在这个堪布聊天的时候也说，就是其实真正的这个大圣者的话，那就是哪怕是他这个降圣的地方也好，他住过的地方，他那个就是去弘法的整个这个城市也好，山谷也好，地方的话呢，就感觉不一般的，就是这是一方面是我们可能心性导致的，但另一方面的话呢，的确是对众生带来的这种福祉啊，就是应该说是其他无信仰的人来讲无法解释。是的，就这样的。所以说佛陀也是出世的话，那主要是把这个智慧就是传递给众生，就这样的。那么佛告诉这个舍利子啊，就是说是虽然这个佛法非常这个殊胜，而且呢因缘成熟的时候呢，都每个人都可以接受。不过呢，就是有些这个有条件的啊，就有些人呢可能这个接受佛法的这种条件不具足的。有哪些条件呢？就他这里面有五种啊，就是敦根的，还有这个孝智慧的人，还有执着相的人，还有这个骄傲的人，就傲慢的人，就这些人呢，就是他们不会呢就轻易的去信受，就是不会呢去信仰或者接受这个佛法啊，就是。所谓的这个敦根的话呢，大家都知道，就是因为人就是特别笨，就是念佛陀的这个基本的一些这个教义的话，给他怎么讲也是就非常非常的这个迟钝啊，就没办法跟他沟通，再怎么讲也是就无法了解的，就这样的人也是很难这个接受深深的这个佛法。然后第二个，虽然表面上看呢比较聪明的，就有孝智慧，有孝聪明的，可是呢真正这个相续当中呢就没办法的，就很多都就有一种邪见啊，就或者说是有一种这个怎么做啊，就算一些聪明，就是他就不容易接受就是真正的这个佛法。还有呢，就是他执着相的，就是对机身当中的各种相状呢，就是也特别的执着，或者说是单着一些空的相啊、命的相啊，就是对空啊、命啊、无念啊，就是这空命就是无念的这样的这种相执着的人呢，就是也不可能就是接受就是大法啊，就是像大空性的这种道理呢，没办法接受的。还有这个骄傲者，就是骄的话呢，就是一般不管是他的这个才华也好，他的这种智慧啊、财富啊，就这些都是内心当中就是有特别的这种自高自大。
就是有一种，就觉得是我是很了不起，我是很好看的，就是我这个身体很强壮啊，我是很勇敢的，然后我家里钱多多的有啊，就我身体就是如何如何好啊，就这些人的话呢，虽然他从语言和外面的表情上呢，就是并没有特别的露出来，但是实际上内心当中的话呢，就是都对这个高人一筹的，就这样的一种这个意念啊，就是我们有些人就是内心很骄傲的，就是但外面呢一般都不容易出来，这叫做是骄傲，骄傲。然后慢的话呢，就是外面已经出来了，就是就语言也好，行为也好，就走路也好，就是一般有钱的人，还有这个有智慧的人，当官的人呐、啊，就是当官的人的话呢，那就是来了这个局长和副局长的时候呢，就是局长还是有点傲慢，就是副局长稍微好一点，局长不在的时候，副局长也比较傲慢一点。一般我们这个地位上也是这样的，然后钱也是这样的，金钱也是这样的，还有居士论里面讲的是七种傲慢，就是大家都知道。其实有了这样的在层面讲的五种吧，就是这个根基啊、智慧啊、还有相啊，叫傲慢。咱们当中叫慢呢，就是没有分开的，就是一个的。然后这样的人呢，就是无法这个接受。就这是我们观察这个发起的时候也是这样的，有些确实很傲慢的人呢，他都根本不愿意听法，就是就法师面前坐都不想坐了，就是就一直站着，就是这抽个烟呢、啊、就看一看，或者戴个帽子、啊、就是就这样，然后呢就是不愿意听课，不要说这个定力啊，就不要说这个听法、啊、就是都不愿意的，就顺便站一站，就然后这个就这样就是坐一下，就然后就坐了，对吧？是这样的，这是那个就骄傲者啊，就是这是这个不听佛不接受法的，就这些人也这样。然后佛陀说，我今天呢就是也非常的这个欢喜啊，就是没有任何畏惧的，在菩萨当中呢，就是以这个就是真智。舍弃呢就是方便法，就直接呢就是只有直接呢就是宣说这个无上道，就是为什么呢？因为我们前面就是知道是在佛陀的这个教法弟子当中啊，就是已经这个五千个人就是已经离开了，就是他有傲慢的，有这个增上慢的，就这些众生都已经离开了。那么到这里的时候呢，就是应该就是一方面就是这个眷属啊，就是都是愿意接受这个佛法的，就是有接受佛法的。刚才牵住了那些这个孽根的法器，就是这些。然后在这样的这个群体当中呢，就是无畏惧的，就是没有担忧的，没有什么这种担心的，就是说不没有什么就是哇，他们可能不接受佛法，就他们无法这个了解啊等等就没有的。就是在这样的菩萨当中的话呢，那么就是直接就是舍弃了，就真正的这个。这种方便，就是很多就是一些方便方法，就因为妙法莲华经直接的就讲了这个一乘法，就是所以呢他就一些方便的这种不了义的，就这些呢就是就暂时没有用，就是直接宣说，就像我们无上密法这个大圆满的这个直端，就是敲诀的话呢，实际上直接给这个尼根众生呢，就是直接传授这个智者法门，或者说是我们中观银尘派的观点的话呢，就是也是不像那个自虚派的观点，就是直接就是讲那个大空性，就这个道理。就那么这个呢，他这里说是，真知摄方便，就是也可以这样来解释，或者藏文当中的话呢，就是摄起真正的内观，就是，然后呢，就是直接宣说这个无上道，就是所以他这里面就为什么说是内观呢？就是他内观的话呢，意思是，我这个佛陀呢，就是他这里，在菩萨当中呢，就是没有内观，就是就放弃了这个内观，直接就是宣说这个无上道，就可能这两个方面来解释吧。但是很多前辈的这些大德呢，并没有解释，就是因为这里真知摄方便的话，稍微有点难懂一点，就是你们自己也可以看，我看了一下，就是古代的一些大德的这个解释和讲义的话，那基本上是解释方法都没有很大的这个出入。如果有其他一些文献这个参考的话呢，也可以看看，就是咱们当中就是应该这样讲的。
那么意思就是说呢，就是他这里这个，因为直接说话的话，那都是是这个菩萨中啊，就是大乘这个佛子。那大乘佛子当中的话呢，没有什么这个其他的就是，不了义的，就是有一些这个其他的专门魔教的一些法门的话，那就是他不用这个采用，就是应该直接就是用上这个无上正道的意思。那么菩萨呢，就是这个听到这个法，就是因为他相信这个佛陀呢说了，就是因为自己给菩萨群众讲到这个空性的这个法门，那么这些菩萨这个众呢，就是已经闻到了这个殊胜的这种法门的时候呢，决定会是断除这个相续当中的对这个法就是合不合理啊，就是这样的这种这个疑妄啊或怀疑啊，就是全部断除了啊，就并且呢，他这里有这个1200个这个罗汉的话呢，也是就是将来这个获得了这个佛果啊，就是也就是说是不仅仅是菩萨中呢，就是能接受这个妙华莲华经的至高无上的这个法门，还有呢就是很多的除了菩萨以外的这个阿罗汉中啊，就这里呢也有很多阿罗汉，就是本来这个是直接讲大乘法门，但大乘当中的话呢，也有部分的这个小乘的阿罗汉呢，就他也是能接受这个大乘的法门。所以我们现在也是这样的，比如说我们这个南传佛教和大乘佛教的话呢，实际上是有部分的这个南传佛教的一些比丘啊，就是僧人的话呢，他们还是特别喜欢这个用这个大乘的一些法门啊，就是我们在那个泰国这个开这个世亲会的时候呢，有些比丘啊，就是他们不仅是对汉传佛教就是很有研究的，还有藏传佛教的，比如说格鲁派啊、萨迦派啊，尤其是对尼玛派的这个大圆满，就是他们很感这个兴趣啊，就是我也说以后机缘方便的时候呢，我们也引请很多的这个南传佛教的一些大的，就是到佛学院来，就是然后将来我们就是比较开放式的这个接触啊，就是南传佛教、汉传佛教、藏传佛教，就是然后一起呢就是修行呢，一起这个弘扬佛法，其实这样也是是非常好。佛陀时代的时候呢，你看佛陀讲大乘这个妙华莲华经的时候呢，有很多的这个1200个这个阿罗汉呢，就是也是是就完。全是让这个接触这个大乘的佛法，现在也是这样的。包括在那个就是台南啊，还有在其他一些地方的话呢，他们有一部分这个南传佛教的人呢，就是特别开放的，就是跟那个世界的一些学问呢，包括有一些。现在的一些科学啊，我们借助的时候，他们就是在德立大学啊，在那个德国的这个个别大学里面，就是人国教，然后学习过的有些南传佛教的这个比丘的话，那就是他们特别的这种开放。但是也有一些这个比较保守的一些老和尚，就是老僧人，就是老长老的话呢，就是他们还是比较非常保守的，就一般是下面有这个好几百个这种年轻人的话。看都不看，就是然后来讲餐桌的时候就直接上来做法座，就然后慢慢讲完了以后就直接起来就走了，就根本不管就是下面是什么人群，就是我一直关注很重视的关注，就是要不要看一下吧，不然下面那么多年轻人都是一直就是特别开心的眼睛一直看着，他根本不看。这样有些时候还是很他们的这个思想。其实我们藏传佛教也是这样的，藏传佛教当中有一部分这个比较这个特别这个修行啊，就是内观啊，就这些的话呢，一般跟外界的社会啊，包括对现在的很多年轻人的思想，这种状态啊，就是这些都是并不是很关注，就是他只是自己一心一意的修行，然后好好的发菩提心，发修出离心，就是这样的。有些年轻的话呢，什么都懂，就是表面上看了哦，就是这个也学，那个也学，但是这些人的修正呢，就是还是也要就是有两种人啊。下面我们讲那个就是说三世诸佛的这种说法的这个方式啊，说法的这个意识的话呢，就是也是这个也是一样的啊，就是未来的佛、过去的佛、现在的这个佛啊，那么他们呢就是度化众生的这个说法呢，就是实际上是就是因为前面也讲了，就是他们会讲这个方便法门，就是先讲三乘法，然后呢就是通过这个三乘法之后呢，就是最后慢慢说这个无分别的法，也就是说是最高的，就是无有分别的，无有这个单住的，就是最高的这个妙华莲华经的最重的这个境界啊，也就是说是这个一乘法，就是
究竟空性啊，就是这样的这种法门，就是所以三世诸佛呢，就是在这个传法方面也没有什么这个差别的，因此就是未来过去的这些三智士们，就是他们这个所说的法呢，就是也实际上是没有很大的这个差别。如果我们详细了解的话呢，古代的这些大德们呢，就是无论是藏传佛教、汉传佛教、南传佛教的话，实际上是他们的很多的这个方法呢，都是一样的。比如说我们藏传佛教呢，也非常重视四谛法门，就是十二缘起，然后呢就是讲这个皈依发心等等。那么其他的这个教派的话呢，很多大德也是这样的啊，就这样的。所以我们作为一个佛教徒的话呢，就是也明白，就是实践的真理的时候呢，最基本的啊，比如说这个四谛啊，就是还有这个八正道啊，以及呢就是三十七道品的这个修行的过程啊，这些都是没有什么差别的。因此他这里呢也是讲到了这个三世诸佛的说法的这种方式和意识呢，虽然可能在这个细节的个别的地方呢有所这个差别的啊，就包括他的这个念诵啊，他的一些意识啊，他传讲的这种方式啊、表情啊，或者说是他们这个要求啊，就是有一些。但实际上呢，让众生真正就悟到就是心性的本性，就是这就是我们最究竟的目标。下面就是讲这个所有的这些佛陀呢，就是这个出现于世啊，就是出现于世呢，应该说是这个非常非常的这个难得啊，就是玄远至难矣，就是说这个间隔的这个距离啊，非常的这个久远，就是非常非常这个佛陀这个出现于世，然后我们遇到就是这个佛陀的这个出现于世的这样的机会呢，就是非常难得的。然后即使佛陀已经出世了，但是佛陀这个说法呢，就是更是难得。啊，就佛有时候会出世的，但是有些佛呢，就是一直不说法；有些佛呢，就是可能就是一半的时间当中都不说法。有些虽然说法，但是说的呢，就是比较这个简单的这个法门呢，就是包括释迦牟尼佛的话呢，就是说法四十多年的时候呢，就是主要妙华经寺后来就是做的。我们有时候一些高僧大德的话呢，就是有些就比较深深的法呢，可能一辈子的就有些没有讲。有些呢，就是有些高僧大德他讲法的时候呢，就是他可能就比如说法王如意宝的话呢，以前那个讲法呢，就是最开始的时候呢，就是讲的深深的法比较传得多。但后来呢，就是弟子越来越多的原因呢，就是可能传的法呢，就是不一定就是比较大众化，就是普罗大众。就是这样的，所以三智士们出世的时候也是他可能有界限的，比如说这个三智士呢，他可能是弘法20年、弘法30年、弘法15年，最多是可能40年了，30多了。那过了这个以后的话，就像我那天比喻就是开一辆车的话，那就是这个车的质量好一点的话，可能开的时间久一点；如果车的质量不好的话，我们三智士不一定用这个车来比喻，但是呢，有时候可能这个因为这个因缘呢。就是因缘也有差别的，所以说呢，你看这里讲这个佛陀呢，就是很难这个遇到这个出世。即使佛陀出世呢，但是佛说法的这个机缘呢，也非常难得的。那么佛已经说法了，但是我们能听闻，就是这个无量无数的界当中呢，这个闻佛法呢，就是更是难得的。就是从时间方面讲或者是这个无量无数界当中，我们这个在三智士面前听闻佛法呢，也非常非常的难。而且这样的这种因缘具足的时候，能听法者呢，也此人呢，也是非常难的。就是我们这个佛出世呢，佛说法呢，然后这个闻法呢，就是那么闻法和闻法者的话呢，稍微好像表面上看来有点相同，但是我觉得呢，就是一个是可能所闻的法就是很难得，就是然后能闻者很难得，就是这样也可以说，或者呢就是这个所闻的法就是用三智士来宣讲呢，也是很难得的。虽然有佛已经出世了，佛已经说佛法了，但后来呢佛已经圆寂了智慧的话呢，就是这个三智士没有人讲的话呢，就也对众生也很难以利益啊。就是阿底峡尊者的上师木智迦那格德，就是在印度东西方的是非常了不起的这个班智达，但是呢就是他来到藏地的时候，他的意识已经圆寂了，然后这个木智迦那格德呢也不懂藏语，就是然后就是在那里放牛啊、歇斯啊，就后来就离开了。就是后来阿底峡尊者来到藏地的时候，他特别特别的这个客气，他说我的上师是在印度东西方的是很难得的，你们这个藏地的话呢，就是也没有
就翻译一下，就是然后就而且他后来的是也没有利益到什么众生，因为他语言不同的原因呢，就是当时没有利益到众生，就是他特别阿底夏尊者就是觉得就是特别伤心，就是觉得藏人呢就是福报很浅薄。所以有时候这个三知识没有的话呢，就是也没办法的。还有这个听闻者，就是听闻者也是一样的。虽然有些时候呢，就是佛也就出事故，佛法没有阴谋，但是这个三知识到处去宣讲，就是但是呢没有人听。有些三知识很了不起的一些大德的话呢，就是就告很多次的这个宣传。西方现在是有这样的，就是啊摩诃上师要来了，就是什么报纸里面呢，新闻当中啊，就是已经到了好多次广告，就是然后结果来了以后的话，那就是四五个人，就是让上师也很伤心，就是因为很远的地方来了，就是来了以后的话呢，因为西方有时候这个他们的这种，不过藏汉地还稍微好一点，就汉地，就有些呢也不行的，有些真正的三知识呢来的时候呢，就是这个听法者很少的，就是不一定是三知识的，有些人的话呢，通过不同的方式来，一到广告的时候呢，哇，那人山人海，就是人多的不得了，所以说这个。文法者也是是难的，我们这个无量无数劫难见，就是无量寿经当中戒吧，就是无量无数劫当中，我们这个佛法就是难以遇到，难以见到善知识，难以见到佛陀的意思。所以我们这个现在就实际上是有70多亿人口当中，但真正就是有这个有能问这个大乘佛法的有多少人呢，就是我们也应该这个清楚吧，对吧，就是所以说他这里啊就是讲到这个非常的这个难闻啊，就是犹如这个昙花，就所有的这些众生呢，就是都特别特别的细啊，就是包括这个天人啊，包括人类啊，都他们都觉得这个昙花就是一时非常这个难得的，他并不是这个事事都是处的，不过呢就是我们这个听闻这个佛法呢也是昙花一现，也是一样的，就是它不可能是长期存在的，就这种因缘不可能长期存在的。有时候我们也可以看到一个道场的这种兴盛啊，就是最后它的这个灭亡也可以看得出来。一个三知识的话呢，就是它的这个弘法的这个过程的话呢，也能看得出来。有时候我们看到一些前辈的这个大德们呐，就是今天我都看到。德巴堪布在一个地方，我原来亲自让他们就是摄像，就是然后看了一下，哇，就是三知识们就是这个离开世间呢，就是也很容易的，就是当时是应该是可能五六七年前吧，这样的。所以有时候我们看到这个昙花一世，就什么这个昙花现世呢，就是没有什么这个差别的，就是这个佛法也是同样的，就是如果有了这种机缘的时候呢，自己也会懂得这个珍惜，就这一点也很重要。那么佛陀说这个这样的这种善知识宣说佛法也实际上是很难得的。我们就是听到这样的这个妙法的时候呢，应该就是欢喜赞叹啊，就发自内心就是很欢喜的啊，不能像是啊又听一堂苦好累啊，就是哎呦我这今天没有听课就非常欢喜。我们现在有些人是有课就不欢喜，就没有课就欢喜。但棉花莲经的文法欢喜站，就是没有说是没有课欢喜站啊，就是我们有些说啊今天没有课啊，好啊啊今天好舒服啊，没有课啊。就欢喜，就是无可欢喜站，就他这里说是闻法欢喜站，那是一法言，就是我们这个听闻法以后呢，就是自己也听到法就很高兴，然后别人也听说是听妙法莲华经的话也很高兴，就是哪怕是用自己的一个赞叹的一句话，就像我们现在的语言来什么点赞啊，就是赞叹啊，赞颂啊，就这样，哇，就是他就是。这个讲妙法莲华经，他听妙法莲华经，学习，就赞叹，就是然后这个送一朵花，就是或者说等，就是这样的话呢，也是那么这样是什么呢？就是这种看起来一个很小的行为，但实际上呢，就他就供养了这个未来、过去、现在这个一切佛啊。那么这种人是非常稀有的，就是已经超过于这个昙花这个现世啊，昙花一现，就是也就是说昙花这个现在世界上的时候，所有的人觉得啊，就是这里有就出现昙花，就是很欢喜很赞叹的。所以有人呢，就是如果赞叹就是妙法莲华经
或者说是赞叹《棉花莲花经》的这个听闻者啊、宣讲者的话，那就是非常欢喜的。不过现在很多人呢，就是不欢喜，就一说这个什么这个谁这个穿《棉花莲花经》的话，心里就是万箭穿心，就是。所以那天我们在这个什么，就是当时那个说《棉花莲花经》的，有人说，不说了，等等，有人说是你来吧，来你自己来吧。意思就是说，我们现在呢，就是确实也有这个，就不管是什么身份的人，如果学习啊，如果别人的话呢，摄起嫉妒心，就是摄起这种任何的自私自利的心，要赞叹。我也说，就是大家在这个文法的过程当中，不要造业，就是会像什么这个，当然别有用心的人呢，或者是个别人，就是根本不知道的，就这些人的话呢，可能尤其是现在这个网络啊，就这些人互相说一说，但我们自己呢，就是没有参与，没有这个，我们自己不是这种群体的话呢，实际上世界当中没有这个发生什么事情，就是因此呢，我们还是自己啊，就是一方面就是有机会的这个尽量这个听说这样的这个法啊，就是听说这样的这种法，而且呢就是不间断的，哪怕是我那天为什么说是这个最好呢？就不要这个全部断串串，就是全部都要听完。即使你没有时间的话，哪怕是听一节课的话呢，也有就是很大的这个功德。我最近看那个法华这个传记啊，就法华传记是好像唐朝的时候呢，有一个叫做圣相，就是汉地的一个人就是造的，就是其实这里面就是讲了很多很多这个《棉花莲花经》的一些这个听闻的这个功德啊，就是他们学习的一些感应啊，就是讲的比较多的。有一个怎么讲？有一个和尚呢，就是他在叫长沙，好像是现在的这个浙江那一带吧，就是那这个地方呢，他就在一个寂静的地方就开始就是读这个《棉花莲花经》。以前汉地有特别多的读《棉花莲花经》的。然后当时他读的时候呢，就是他可能在一个山洞还是在什么，就是中间有很多的那个像老鼠一样的那个蝙蝠啊，就是特别多的。然后他就读了一段时间以后呢，后来就是那一群就好十几个的话呢，就已经死了，就死了之后呢，就是他们都转生到这个天界去。后来就是他在梦见呢，就是三天以后，就是有好几个天人来，就是跟他就是说啊，就是我们呢在你面前就是听到过这个《棉花莲花经》，以这个功德现在转生到这个四大天王的这个天界当中，就是然后我们呢就是也非常感谢啊，就是他就梦中非常非常明显的就是这样来这个赞叹，就是后来的话呢，就是他在那边就是修了一个塔，就是把原来的那些可能蝙蝠的那些这个尸体呢，就全部埋在一起，就然后修一个叫做蝙蝠塔，就是不知道现在有没有，就是说是长山，就是那一代的，就是所以我在想，哪怕是这个动物啊，就原来上师如意宝就是每次都是七宝藏啊，四心弟子是一个老山羊，就是他经常听，就是后来老山羊已经成就了，就也是跟这个法王子跟实现，就是那么我们就是作为人的话呢，就是也更是这个有这种这个文法的意了，就是还有呢就是有这方面的话，那功德更大的。还有那个法华传经，你们有时间的话应该看一下呢，大藏经当中有啊，就是他这里面就是讲到有一个和尚呢，也是在山上就是读这个法华经，后来他周围呢就是有很多猴子，就是有一个老猴子的话呢，就是经常这个听就是他的那个这种棉花莲花经的这个声音啊，就是他身体都是这猫全是白色的一个老猴子。然后后来就是他死了之后的话呢，就是就好像是不是那个老和尚把他尸体卖啊还是怎么的，后来他又转生到这个天界去，并且呢就是托梦给他说，是我从这个天界给你拉了一个非常好的宝珠，就是埋在什么地方。然后他第二天去的时候呢，真的像那个夜明珠一样的，就是特别好的这种宝珠啊，就是也有，就是这是都是应该非常的这个很生气的，就是我在想，当然这个人就是以心以欢喜心来就是听说的功德就更不用说了，就是那些旁生的话呢，就是如果你们这个读法华经的时候旁边有什么这个老鼠啊，就是还有一些乌鸦，就是我们这里然后还有什么蚂蚁啊、蟑螂啊，就是等等这些的话呢，就是我们也发心，就是让他们就是离开了这种三恶趣的身体，就获得了
这个善趣的话，那就是这个发心你不可思议的，佛法的为你不可思议的。我们自己也是以就寄生当中，就是有这样的这种学习的机会，我觉得确实非常难得。尤其是我们后面《法华经》有很多的一些这个他文法的这个功德啊，就是他这个传讲的功德啊，就这些每一个功德的话，也许可能我们有些人不一定相信，就是因为太殊胜了。就除此之外的话呢，他就没有什么其他的这个障碍呢。就所以我们在这里呢，也跟大家讲一下，他这里就是哪怕是就听闻这个佛法以欢喜赞叹，哪怕说一句发一言啊，就这个很重要吧。我们要经常有很多语言来赞叹的，当然是很好的。但即使你不能的话呢，你说一句话就随喜随喜啊，就啊你听妙法莲华经哦，随喜功德啊。你好了不起哦，你是个好的人哦，你是很不错的哦，这样赞叹赞叹的话呢，也是很好的，对吧？你的功德不可思议的哦，下面就是讲到，就是说你们呢，就是不要有这个坏言，就佛陀就是他说先说的呢，就是他就是你们对这个法门的功德啊，对这个教义呢，不要有坏言，因为我呢就是已经这个证悟了一切万法的这个本体，就是实义呢可以称之为这个法王，而且我这个就铺告就是所有的这个在场的这些众生啊，大众啊，就用这个只有一乘的这种道来，就是教化这些菩萨。那这个过程当中，虽然先贤上是有一些声闻，但是他们呢都是大乘根基的，所以没有这个自私自利的声闻众啊。就是所以，我们在这个修学过程当中，就是尽量的这个排除一切怀疑，一心一意，就是接受这个佛陀的这种妙法啊，就妙法，我想我们这里听众当中的话，那就是应该也是对这个比如说这个诽谤佛法的，就不接受这个大乘这个佛教理念的，这样是应该不会的。除非是有些人为脑，就是像挑毛病呢，就是就听一两这个，但是呢挑毛病也不是那么容易的，就是所以说呢就是有时候可能就是语言上说的话呢，就是也许是有一些这个相似的，这个不管是对，现在因为现在有些人的话对佛陀都挑毛病，就是对菩萨都挑毛病，就是但这个呢是不一定是就是真正能这个说出过失，就是这一点呢就是应该大家都非常清楚，因为佛教当中所讲到的玩法的这个正相呢，应该我们如果面对面的，或者说是用真正的这个智慧和观察来，就是互相教奉的时候呢，是在知道说哦，就是原来这个佛教的教义就是这样的，就所以说呢，我们还是以欢喜心来这个接触，这也是个特别殊胜的因缘。那么。佛陀告诉我这个这个舍利弗啊，就是汝等，就是你们和还有这个声闻和还有菩萨，应该就是知道这个佛法，就是妙法莲华经，就是他呢一切诸佛的这个密钥。实际上我们很多人说啊，什么时候传密法，传密法的时候我能不能听得到啊，就是这样的。但是一般传密法没有这个修完假期呢，就是这样的话呢也不可能的，就是但有两种密法，一种密法呢就是妙法莲华经，就是那么这个呢就是特殊开序，就是所有的让听者呢就是都可以听的。所以也有一些藏传佛教的特别的一些密法的话呢，就是那这个应该是非常这个严格的，就是所以其他的有些现在也是东西南北都有一些这个不用修假信呢，就是不用接受灌顶呢，就是直接接受直接听受啊，就是这种也是有的，就是以前也是有，现在也是有，西方也有，那这些人面前听的话那就比较可以的。那么其他的有些的话呢就是也比较困难的，但是他这里呢就是说是这个舍利子你们和还有这个声闻和缘觉的话呢也应该知道，就是妙法莲华经呢就是实际上是三世诸佛的这个秘密要诀，就是那么这个听到的话呢，也实际上就是听到这个密法，就是没有任何的这个差别啊，就是也是密法根基者。下面。因为真正的一些这个密法的话呢，其实是真正的这个有些报密啊，就是念这个比如说观定的话呢，就是观什么定的名称都不说好一点，然后串什么法的话呢，就是就名称都不说好一点啊，就是某个上是串个密法，就是但这个名字不能说，就是就是密法就密法，就秘密的法，就是就出此不说的话呢，就是可能自己
更多的这些洗涤啊，更多的一些越保密越得到洗涤，就是越就是就公开啊，越这样的话呢，就是的确有时候是它的这个价值呢，就是有一定的这种这个差别，就是所以说呢，很多包括我们有些金刚弟子的话呢，就是传输密法的时候呢，就是尽量的，就是为了保护自己呀、啊，就有时候跟那个什么我的好朋友啊，我的亲人啊，就是哎你也听一听，就是传个什么法，就其实这样很不好的，尤其是现在通过这个网络啊，通过我们现在一些其他的这个方式来穿的时候呢，千万不要有这个，比如说一些私信呢，就给别人开许。如果这样的话呢，护法僧就是一旦就是对自己惩罚，就是这也是这个非常的这个难以想象的一个后果。还有呢，就是自己这个所修行方面呢，也有一定的印象。所以说，一般来讲就是没有这个条件的，就是没有这种资格的，就是不符合条件的这些人的话呢，一般我们实践人的话呢，比如说这里呢有一些这个钱要分的话呢，我给你一点，你悄悄的就不要进，我这个是在我手里给你的，就这样的话也许可以。但是我们这个三世诸佛的秘密之钥的话呢，如果凭自己的什么关系，凭自己的这样来去做的话呢，就是自己也是承受一定的这种惩罚，就这也是很不好的。再加上的话呢，可能有这个其他的这个因缘破坏的话呢，也不好。就所以我们这个我的这个希望的话呢，一般来讲，真正的一些藏传佛教的一些密法的话呢，就是像我们在这里面《华莲华经》那样的这个密法的话呢，我们也该传的就该传。但有一些特殊的一些密法的话呢，就应该自他度，就是保密啊，自他度就是保护啊，这样一来是很好的。就是我为什么到一些西方去，就是跟有些专家也是说，我希望你们跟我们保护，就是不要不公开的一些，连观点都没有的话呢，不要翻译出去。就这样一翻译的话呢，也许可能法本卖得到，但是呢，里面的真正的这个普贤如来的密意呢，就是不一定你能够得到，就不一定能找得到。就这也是一种缘起，所以我们有时候应该不管是这个传法者也好，管理者也好，还有这个接受者的话呢，就是按这个本传的这种藏传佛教，有藏传佛教的这种传者，汉传佛教的禅宗的话呢，就是他有他的一些规矩。比如说你的禅堂当中的话呢，一般就是不符合条件的人呢，都进都不能进，就是严格的一些禅宗祖师都是这样的。所以这方面呢，我们都要就是懂道理，就是自己应该就是观察自己的这种相续啊，就这是很重要的。他下面就是讲到，就是说这个在无助恶事的时候啊，就是很多的众生呢，就是乐于担着这个鱼苗啊，就如是这些众生呢，就是始终都是得不到就是真正的这个佛道啊，就是我们下面就是说，在无着恶事的这些众生啊，就是唯一的这个，就是喜欢担着一些世间的这个色受香味的余苗啊。那么这些众生呢，都不求佛道。我们现在也真正求这个解脱道的，求出离性的这样的这个众生呢，就是非常非常的这个少啊。尤其是末法时代，这个众生的根基就并不是很好的。应该在《包音经》里面讲到，这个有一个叫做莲花严佛陀。莲花严佛陀呢，就是专门赞叹过这个本师释迦牟尼佛。说是本师释迦牟尼佛就是发这样的这个大心呢，大的这个心呢，其他的很多如来的是没办法这个相提并论的。而且这样的这种娑婆世界，就是无著卧室的这样的这个地方的话呢，就是哪怕是这个一贪之见，
就是皈依三宝啊，以贪之见就是以贪之亲就是皈依三宝啊，就受持这个戒律啊，或者说是这个发这个出离心和菩提心，那么这个功德是非常非常大的。就是我们在其他的这个世界当中的话，可能就很多戒，就是很多万念，就是受戒啊、皈依啊，这些功德都是不如我们这个末法的这个做事。也就是说，是这个佛陀的这个世界当中的话，像佛陀是非常伟大的，就是他愿意接受就是这样的这个众生。所以这个末法时代的众生呢，就是的确是很恶劣的。所以我们有时候有些法师的话呢，就喜欢一些清净的，就是有智慧的、有能力的一些这个弟子啊，就是这个成绩很不错的。我们学校里面的有些老师的话呢，这个很多老师的比较长得也比较漂亮，智慧也比较不错的。然后这些呢，就是这些学生的话呢，不管进到哪个班都可以的，人也很真挚的，就是这种人。然后那个就六根不全啦，然后其实可怜之人有可恨之处，就是有时候寄生当中，就是真的有些特别，就是看起来就是各方面的是这个五官不整啊，就是邪见这个慎重啊，这些人的话呢，好像在班里面也特别调皮啊，就是有些精神不正常啊，就各种各样的情况。按理来讲的话，那就是那么这些也是这个做事当中的可怜这个对景。当然，这个学校也好，佛学院也好，还有他们的话呢，就是也他们有他们的这个僧团的一些规矩，包括佛陀在世的时候，这个僧人当中出家的时候，出家也是有一定的这个要求，就是大家都应该清楚的。所以说呢，我们一方面呢，就是应该也关注这些这个可怜的众生；一方面的话呢，就是也知道这个末法时代的众生的这种根基，众生呢就是非常这个难以度化的。就不要说我们现在有些道友、有些发心人员和有些法师的话呢，遇到一点点就是别人的这个对你的侮辱啊，别人对你的一些误解的时候呢，马上有点这个接受不了。就我也有这样的，有时候好像自己再怎么努力的话呢，别人也是看不惯了，就这个时候呢，我想放弃啊，又放弃了，就好好去闭关。但有时候想，就是也这样放弃也不太很好的。你看那个应该大宝基金里面就是这样的，佛陀说佛陀在那个化缘的时候呢，就是有人给他下这个毒药的，然后呢，佛陀就是去这个就是一些大街小巷，就是有些城市里面去的时候呢，有人就是专门就是给他就是骂他，就是还有些的话呢，就是是专门就是诽谤他啊，就是用这个女人诽谤，就是什么用木盘子，就是这个就是就系在这个肚子上，就是然后塑一些歪道的这种趋势，然后说是佛陀正在说法的时候呢，有一个婆罗门女就是在那里，就是说我现在这个有身体有孕了，就是然后佛陀呢，你怎么关心别人不关心我，就是在那儿这个谩骂，就后来第十天的实在是接受不了，就是他化成一个老鼠还是什么的，然后进到他这个衣服里面，就是把那个线就断了，就是断了以后就是突然掉下来了，就是那个木盘就是掉下来了，然后当时呢，就是好像那个事情呢，就是当时就水落石出，就知道是他这个诽谤的。但还有一个，佛陀应该在那个玄奘翻译的那个《大毗婆萨论》啊，就是《大毗婆萨论》里面，也是佛陀在这个什么那个七愿经舍的时候呢，也受到了当时特别大的这个诽谤，佛陀和僧团。当时有一个妓女啊，就是这个妓女呢，就是以前她那个生意都比较不错的，但后来呢，佛陀在那里这个道就办那个道场之后的话呢，就很多都出家了，就是然后呢，他们就对她的这个生意呢，就是有一定的印象，就是然后呢，就是她很不高兴，就是后来受一些这个其他这个外道的就是指派，就是然后呢，就是他们就是一起都开始这个诽谤。啊，就诽谤这个僧团呐，就是说是这个跟这个妓女就是有什么什么就是不亲近的这个关系啊，等等等，就是说了很多之后的话，后来就是好像这个恶言恶语的话，那就是已经传到这个很大的地方去了。就这个时候呢，就后来他歪到有些人呢，就是觉得是这个事情可能会最后就是差他们就是害怕，就是然后呢，他们就派一些恶人来。
就是把这个妓女就在路上的时候把她杀了，就是把她杀掉了。杀掉以后的话，那就是他们觉得是应该是可以的，就是他们专门把就像现在黑社会的人一样，就是派一些恶人呢把她杀了。杀了以后给他们就是给中将，就是给一些这个金钱。然后那些恶人呢，就是分那个金钱的时候呢，就分配不均匀，就然后就开始在一个酒店里面就分钱的时候呢，就开始打起来了。打起来了之后呢，就是因为他们打得很厉害的，就是后来就告到那个他这个国家就是政府那边去了。然后政府去查的时候呢，就是其实原来这个不是那个女人就是有这样的，就这个时候是真相全部都已经明白了。但是那个时候呢，就是佛陀和僧众的这个恶名呢已经传到16个大国去了。就16个国家的话，那这种新闻呢应该传的不像现在那样的信息时代，就是现在网上一发的话，那当天都发的。那个时候呢印度应该也没有什么，就是所以这个事情呢，就是当时是个很大的案子，就是最后僧众啊，就是这个包括佛陀在内的话，那就是16个国家当中呢，就是都这个不断的传出这个他的恶言恶语，就这样的。后来的话呢，就是才发现，就是原来呢就是不是这样的。所以魔法时代的众生的时候呢，功德圆满的这个佛陀的话呢，就是也有各种方式来这个诋毁和诽谤，就更何况就是我们这个世间当中的这个其他人，就是所以他这里呢说是无著恶事的这些众生呢，就是他们都是非常单着一些世间当中也是机器的这种不合理的这些法呢，就是他们会单着的，就是所以呢他们当中呢一般都是没有真正的这个求佛道的啊，我要求佛果，我要求戒脱啊，就这样都没有。就像现在我们很多人呢，有些是不学佛，有些虽然学佛，但是呢好像也没有什么求戒脱的，就是这是有些出家人啊，就是我这三餐就是在寺院里面就是吃了就很好了。有些在家人也是啊，度众生啊，就是成就啊戒脱啊，这方面信就很少。如果没有的话呢，说明我们这个不是真正的大乘佛教，就是这是一定要就向好。下面就是说这个未来啊，就是这些这个这个恶事，这个诸事件当中的这些恶事啊，如果就是问到了这个佛所的这个议程，并且呢就是而且他们呢就是迷惑不信啊，就是不会信受的，就这些恶人的话，现在也是这样的，就是佛的这种空性法门和大乘法门的，他们听到之后呢有各种理由来就是把他舍弃和诽谤啊，就是然后迷惑不醒不接受啊，破法就是还去诽谤，以这个原因的话呢，就是他们会堕入到地狱恶鬼旁生当中啊，就是有一个叫做什么菩萨藏真法经是吧，就是这里面讲的是薄福助有情真法不醒数，就是就薄福是佛陀很浅薄的友情啊，就波佛助有情什么不信这个助真法是吧，就是真法不生信吧，好像这样的。那么这个有惭愧的人啊，就然后自信清净的人，还有你只求佛道的这些人的话呢，就是那么就是他们对这个大乘的这个法门呢、啊，就是会赞叹，就是会接受，就是他们呢就是会这个大乘一乘的这种法门的话呢，也会接受。就是我们有福报这个深厚的人呢，就是他自然而然接受。其实众生的福报确实有一定的这个差别啊，有些人呢。就虽然学的时间不长，但是呢好像深深的这些佛法就每一个都是对自己来讲特别就是这个这种就欢喜如感应，就是特别特别就适合就是融入自己的心想。有些的话呢发誓也怎么讲自己也很想入你啊，我业障深重，我也想入你，我也不想这么坏，我也很想入你的，但已经入你到了净土了，就已经现在实在是没有力气了，实在是没，就像爬山一样的，求求你，你再给我加这些，再给我加这些，我也不想变成一个坏人，尤其是很费劲的，就是，但是呢，自己也再怎么样入你，再怎么样入你，也是一直这个很困难的，就是其实跟这个福报真的有点关系，有些很容易就是待的时间不长的话，那就很快的时间当中接触一些佛法啊，就是深深的佛法，他真的有惭愧清净心的人呢，就这样的这种深广的法门呢，就是也能接触。那么佛陀
告书舍利支，你应该知道，就是诸父呢，就是也是这样的，以这个非常非常多的这种方便方法来这个就随顺这个众生的根基而说法，就是他这里。这个方便呢，就是意思就是说，里面有很多的秘密啊、秘密啊，就是这些有很多方便方法，所以我们有时候断章取义，有时候直接理解佛的语言呢，有一定的困难啊。就佛说三乘呢，这是对某个众生来讲是他接受是可以的，但是有些根基的众生来讲不一定要接受，就因此佛陀有不同的这个秘密啊。就是这个因机视角啊，就是或者说是这个因材视角，就是有这样的一种方式来就是传输啊，就所以说就是佛陀是所有的诸佛都是这样的，就是那么以方便方法来这个宣讲。其实真正的一个善知识也是如此的，就是真正的一个善知识，他可能有不同的一些语言呐、表情呐，有很多的。对有些人来讲呢，可能这一句话就不一定是。对他有利的，但对有些众生来讲，这一句话呢，就是也非常非常的这个有利的。以前我们有时候听那个上师的课的时候呢，有时候上师就是就听过的一些故事呢，又再次的讲，然后呢就想我现在虽然听过，就是这个故事我都不用听，但是可能有一些新来的人吧，就是然后就是上师可能今天为了他讲这个故事吧，就我们就尽量的把这个怎么说调整自己的心态，因为不太想听已经听过的故事吧。但是有害怕生邪见，就是然后就今天上师有讲这个故事有秘密的，肯定是有新来的吧，就但愿有新来的。所以分别念重的人就是这样的。然后那个佛陀就是这样的，有各种这个方便方法来就是传说啊。那么这些道理的话呢，就是不系啊，就是不系学者不能知晓也，不能知晓此。意思就是我们如果没有很好的去闻思修行的佛陀的密意的人的话呢，这一点是不知道的啊，就自己觉得这里说是佛陀说是有我，这里说是无我，那这两个恰恰是相违的，恰恰有矛盾的，就是我们可能觉得是完全就是不合理的，一转法轮和二转法轮、三转法轮之间有这么大的差别，那怎么会是佛一个人说法有前后有不同的话，那这不是难道不是矛盾吗？就可能我们会这样的，但是呢，就谁知道是这个佛陀呢，就是不同根基的、不同阶段的、不同众生呢，就是都宣说不同的这个法门。那么我们没有闻思修行过的人呢，不知道这一点。因此，我们作为佛教徒的话，那就是全面的，应该是广泛的闻思还是很重要的。没有闻思的基础的话，修行也是盲修瞎念的。度化众生的话呢，就是也是大项目，就盲人。模像一样的，就最后摸索，最后摸错了，就是，然后就是确定错了，就是最后呢，就是自己也老笑话，就是就这样不太好。我们有时候这个弘法利生呢，就是我们也特别特别希望，但是有些时候的话呢，应该要观察自己的相续，被时间爆发所染污的这样的弘法利生呢，其实意义也是不是很大的。那么自信如果清净的，以真正的菩提心色素利益众生的话，即使别人不了解，别人有一些诽谤啊，别人。对你有一些这个议论的话呢，就是自信内心很清净的，然后通过内心清净的这种力量来这个度化众生的话呢，也会有意义的。就所以说，你看我们这里就是讲到是，如果我们没有去很好的学习的话呢，就是这个道理是不知道的啊。就佛陀是有秘密的，那同样的一些善知识啊，就一些前辈大德的论点的话呢，其实也有很多深深的秘密。我们可能没有很好的去听的话呢，也许不一定能讲的啊。我都那天想的，我们这次讲了《妙法莲华经》的话，也许可能我们这里很多人呢，以后的能传，就是能这个传给别人的话，应该有把握的。如果你没有听过的话呢，也许你凭自己的这种理解的话呢，也许有很多地方都串错了，就是有可能的，就是并不是说我讲得很好的，但是毕竟是有传承和毕竟是有一些不同文字的这个对比的话，那也许可能我们的理解方面呢，就是有不同的这个差别。
那么佛陀就是说，是既然就是你们这个已经知道了，就是这个佛陀的话呢，就是实际上是一切这个世间的这种道士啊，就是那么他呢就随顺众生的根基呢，就是讲出了这样的这种佛法的话呢，不要有这个任何的这种坏意，应该我们心甘情愿的去接受，并且呢每个众生呢应该心生这个大欢喜心。大欢喜心的原因是什么呢？我们知道这样的道理呢，就是其实自指当佛祖，就是每一个众生呢，就是有这个佛性，就有如来藏，都可以自己就是当佛的，就是这一点应该欢喜。我们欢喜什么呢？一是我们要度化众生，就是遇到大乘佛法也应该欢喜。一方面的话呢，我们每一个众生呢，就是其实将来可以这个做佛的，就是有这个种子和有这个能力，就是应该啊欢喜。原来有一个大德。面前呢就是有一个人就是说问这个什么是佛，就是然后我说了，就然后这个大德呢就是说我说了你不相信，就是然后说这个大德啊，你怎么说不相信呢？这样你做的话我一定会是相信，你告诉我什么是佛。然后这个大德呢就是说你就是佛。好，今天讲到这里。Om Mahabandhangara Banna Sadardham.